你就是我未来人生的规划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BB回来你知道吗？你到底烦不烦啊？说什么相遇是一场错误，要出去流浪，早自己好好去流浪啊！反正我也拦不住你嘛。每周日晚间10点，Chipla BB东森综合台如朕亲临。